在暴风雨中专注于我。托德·安德鲁，法历2023年11月1日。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那些现在还住在我翅膀荫下的人。通过他们对我的绝对信任，暴风雨已经开始了。我已经在我活泼的话语中说过，麦子和稗子会一直在一起，直到最后的收割。我的麦子正在被完全分离和聚集到我这里，并在我里面。它们将被安全地保存在我正已收成的谷仓中和超乎万民之上的圣明的强大方舟中。对于那些顽固而骄傲的稗子来说，公义审判的季节已经到来。在伟大的一天结束时，将不再记得那些拒绝我为所有人所做的爱的奉献的人。我曾为他们哭泣，但我不会再哭泣了。这并不意味着我不爱他们，恰恰相反，正是通过我的真爱，我将尝试帮助他们走向自己的终点。而对于那些这样做的人，当他们从内心深处向我呼喊时，我将打破他们生命中的束缚和骄傲。他们会遇到我伟大的爱和怜悯。我的孩子们，在暴风雨中专注于我，因为我的计划和目的是占上风的。保持安静，并知道我是支持你的，谁能反对你？我爱你们，我的孩子们，是时候崛起并闪耀了。看哪，我与你们同在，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约翰福音14:27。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地赐给我们吗？谁能控告神所拣选的人呢？又神称他们为义了，谁能定他们的罪呢？有基督耶稣已经死了，而且从死里复活，现今在神的右边，也替我们祈求。罗马书8:32-34。